按照规则应该减两成仓。昨天呢，我们这个讲课的时候有一个错误啊，就是四成仓的纠错标准是沪深300和深成指同时钝化消失进行纠错。这个呢，是在是因为时间太长了啊。然后上一次呢，是因为这个沪深300当时钝化已经消失了，然后呢，深成指钝化没消失，所以呢就只看了深成指。但实际上是要求买入的时候要求沪深300和深成指同时钝化消失。后来我们查了，好吧？在今，在今天中午的时候查的，啊，就当时买出的时候要求沪深300和深成指同时钝化消失，好吧？就是这个消失，另一个也消失。现在目前来讲呢，就是如果深成指啊，今天没消失啊，如果深成指消失，现在沪深300的钝化日线钝化还在。有人说这个沪深300的钝化已经消失了，但问题是，注意啊，当时买的时候是因为沪深300和深成指任何一个指数形成日线结构既可以买入。现在呢，你比方说深成指消失了，沪深300日线结构还在，它再次形成，它又符合买入标准了。我们钝化消失，为什么钝化消失纠错？就是当消失的时候，你不需要再买入。如果用结构消失纠错的话呢，就是结构消失了，它有可能再次钝化，然后再次形成，你还得买入。这就是为什么不用结构消失而用钝化消失。你们还记得吗？就是为什么要用钝化消失进行纠错，而不用结构消失纠错？就是因为防止重复买入，防止重复买入。钝化好几个月，那没办法。对吧？那没办法，那市场这就这么走的，你这有啥办法？但是也未必是好事儿。我跟大家说，未必是好事儿，就是说，这个钝化的级别越大，纠错的时候，你需要付出的风险就越大。钝化的级别越大，出现结构的概率就越大。能理解我说的意思吗？就是如果钝化的级别大，大概率是不用纠错的，但一旦纠错，你需要付出的风险就大，好吧？那么用钝化消失进行纠错是避免重复买入。你像很多的时候，这个底部结构一堆，一堆呢，你要是结构形成买入，然后结构消失，你再卖出，结构再形成买入，再消失再卖出，那你要四个结构的话，就八次操作了。我们用钝化消失进行纠错，原因就是避免这种情况的出现，好吧？好了，这块就不多解释了。我们以当时定的为准，啊，当时定的为准，但是以后也不会出现过多的类似的情况，因为那四成仓当时属于微调，它不属于标准操作。标准操作就是按上证指数来，好吧？目前来看，那次微调是不成功的，不成功的。如果真的按只按上证指数的话，对吧？我们能至少四成仓少亏很多钱。但是既然定了，就按当时定的规则去办，严格的遵守规则，好吧？另外呢，就是说这个我们只是说按照当时的规则去做，不代表这个地方一定不进行减仓，没准过两天还需要进行减仓，甚至位置比这个位置更差。但是呢，当初定了规则，就按当初定的规则去做，按规则执行，这是我们要遵守的。所以你像今天我说出这个事儿来，好多人都说老师你不想卖，所以找个理由，这你这胡说八道的，你这、就是。我们对于规则的尊重，对于规则的尊重，遵守。稍等，是有非常大的决心的，所以你不用去质疑这一点，好吧？好，15:38，请看文档的第一张图，上证指数，上证指数钝化消失啊，钝化消失，我们上次在这儿买的。这个九买的，钝化加九买的，到这儿应该纠错，卖出啊，纠错。上证指数呢，是吧？一波比一波跌速快，到现在呢，跌速是最快的。尽管呢，序列上，但是上证指数周线序列是八，是吧？下周才九，序列上还有空间。但是呢，它现在目前来讲也是低点，但是呢，从上证指数的角度来讲，没有买点。急跌到缓跌还得需要一个过程，要形成下一次结构的话，恐怕，对吧？
一周之内是没戏的，一周之内是没戏的，可能也得10天左右，10个交易日左右。所以下一个上证指数的买点呢，差不多得等10天了，就近期不会有了，卖出之后短期不会再买方。然后深成指其实很快会消失了，如果今天虽然说没消失，对吧？明天还得涨，明天还得涨，涨这样的一根阳线才会不消失。注意啊，它不是结构形成，它才会不消失。但是呢，到结构形成需要的空间也不大，到下一次的结构形成需要的空间也不大，所以明天还是等着。本周其实我们一直说啊，本周相对来讲是比较重要，但是是周末，现在是周初，是吧？明天才星期三，明天才星期三，所以呢，周初这是，所以还得等。如果结构形成也不会再买，好吧？如果深成指形成结构也不会再买，剩下的都是按上证指数做，这个之前也是这么定的。目前来讲呢，这周线呢，本周过去之后呢，会就是向下的压力会小很多。我们一直说啊，我说这个本周本月啊，最重要的就是本周，前两周也是这么说的，是大下周嘛，大下周就是本周嘛，本周还得等等到周末末期。本来呢是希望这个指数别出现急跌，然后呢阴跌到末期都没事儿，那这波实际上就是就能扛过去了。但是指数出现急跌，那没啥说的，该减仓就是要减仓，好吧？所以今天的上证指数动画消失，应该上证指数加的这个仓位应该减掉。还有两张图，关于这儿能理解的打一。好的啊，好的。好，看下一张图，有300的，沪深300的，目前来讲呢，你看这就是多次结构嘛。你如果按结构形成买入，然后消失卖出，再买入，消失再卖出，再买入，消失再卖出，再买入，消失再卖出，这底部就能折腾死你，对吧？没必要啊，没必要，等着就行了，等着就行了。好，再看下一张图，下一张图，大家看这个量啊，这个量，这是 ETF，连续买5天是吧？昨天这个量非常大，之前的量也很大。注意啊，你如果缩图看历史的话，之前这量也很大，昨天量是非常大的，今天基本没动手，对吧？今天干这儿来了，干这儿来了，所以这个有点意思啊。昨天晚上开了一个重要的会议，开完会之后不出手了，这个有点意思。然后呢，我们还要继续每天都要观察这个 ETF 的情况，ETF 的情况，因为其实最近的小作文也比较多。昨天说的这个重要举措嘛，重要举措啊，呵护市场。这个外媒也说了这个事儿啊，并且外媒提到过资金量比较庞大，资金额比较庞大。那么你怎么看到这个市场入市呢？什么的，主要还是 ETF 啊。我觉得他们直接买个股的概率比较小啊，买 ETF 的概率比较大。昨天虽然说买的多，但是昨天没有止住，对吧？昨天不是护盘，昨天就是逢低买，就是这5天的买入这么大的量，因为之前都不连续买，只有这5天是连续买入，这五天这么大的量，将近1000亿，对吧？前面是600亿嘛，昨天干了300多亿，那么这1000亿的买入，它不是护盘，你仔细去看它这个市场的走势，它不是护盘，说跌了往上买上去，它不是，它就跌了买完之后等下跌之后再买，涨上来之后再等下跌之后再买，分段式买入。它不是护盘，尤其是昨天，不是护盘，它就是分段式买入，希望能买的便宜，而不是护盘，好吧？那后面呢，就是说这个，我们要观察什么时候从买的便宜开始出现护盘甚至拉升，这个是要观察的重点。第二，还有一个需要讲的，就昨天出现巨额贴水之后。我说这短期有便宜的债，对吧？今天贴水大幅回落啊，大幅回落。不要看这个啊，不要看这个，因为它的这个结算价是不是收盘价？这个涨了124个点，这个中证五百是涨了80多个点吧，84个点啊。那么你看似啊，注意啊，你看似124比84多出40个点，但实际上不是啊，实际上应该是涨了190个点。190个点，因为昨天的收盘价是在这儿，在这儿，今天对比昨天收盘价是涨了190个点，可是股指期货它的结算价不是收盘价，所以它结算价，不对啊，我这么描述应该不够严谨，股指期货的收盘价是结算价，不是最后一笔的成交价，
能理解吧？股票呢，它的收盘价就是最后一笔成交价，可是股指期货的收盘价它不是最后一笔的成交价，它是结算价，好吧？如果按照昨天最后一笔的成交价，今天一天贴水回水了100多个点，就是指数涨了80多个点，但是期货涨了190多个点，一天回水100多，能理解吧？这就为什么说我说这个贴水短期可能会有人买盘，会有买盘出现，原因就在这儿啊。现在目前贴水就大幅回落了嘛，还有100多点，100多点其实也挺多啊，也挺多啊。昨天你说对吧？三周就结算了，贴水能达到200多个点，真吓人。极少数才会出现这种情况，特别恐慌的时候才有。好吧，那本周仍然是啊，本周呢就觉得本周度过去，1月份也就到末期了，2月份还是值得期待。没啥太大变化。好了，今天要讲的全部的内容就都讲完了。下面的时间看看大家有什么问题没有。老师买了吗？没买。不会买，减了一点点。2月份还值得期待，本来我们就说2月份值得期待，1月份，对吧？一直说降低预期，降低预期，但是1月份没想到这么跌。前面五个月5连阴，月线5连阴，到1月份都已经第6根阴线了。那5连阴，它跌幅和跌的时间都已经够大了，对不对？那谁想到1月份还这么跌呀？还出现月线的单日大月线大阴线啊，对不对？还在底部，还出现单日的月线大阴线，就从熊市变成极熊市了，超熊市，我没想过，这种概率比较低，但是它就出现了，你也没招，接受呗，还能咋地啊？接受呗，一语成谶，北极熊没说减20%的纠错标准，你这课咋听的？本节课一开始上来我们就说，上证指数钝化消失了，减20%仓，钝化消失就是纠错标准，上证指数，明白了吗？你这课怎么听的？哪次熊市不是这样？啥叫没想过？熊市，如果不是超熊市，结构序列都会好用。我们超过那么多次底，都不算是超熊市。这次呢，本来12月地方的低点，我认为呢把握性是比较大的，抄底，对吧？但是今天正式宣告钝化消失，那次的低点找的不对。什么叫没想过？连续下跌了这么长的时间，在底部再出现加速下跌的这种概率不大，所以没想过。有问题吗？有没有问题？你行你来，不行别墨迹。You can you up, no can no BB。意思是什么时候纠错减的仓？今天下午的14:40，都没用到14:45吧？我忘了啊，今天下午的14:45，去看文字课有没有？我说没说？这个资金，你如果有新的资金，不用补到80%，现在没有买点，对不对？不形成买点啊。跌速又快，急跌通常是不抄底的。我们就是咋说呢？就这一波的下跌过程中，从去年的差不多7、8月份到现在，这半年的下跌过程中，出现过多次急跌、反弹、缓跌。你看，符合标准形态了吧？买入再加速急跌，然后呢再出现反弹、反跌、缓跌，然后又加速。这就是多次出现这个变速，这个变速也很少见的，但是连续出现2次，对吧？连续出现2次，这是英语吗？你们觉得这是英语啊？这是怼人的语言，好吧？英语不好，老师的英语什么意思？你行你来，你没事别瞎逼逼。You can you up。No can no BB，翻译过来就是这句话啊。雪球，我其实盘中解释的那个就比较，通俗易懂。我说雪球就是个卖保险的，对吧？不出险，没事儿，对吧？你就收个保费，出险了你就得赔钱。这么说其实很容易理解吧？大家很容易理解是吧？Good good study and daily up。行，
好好学习，天天向上。雪球其实它的爆仓区间是这样的啊，我昨天我说有一个帖子是这样写的，我觉得他写的挺靠谱的。他说是这个4700点到这个4900点，差不多能有接近50%，4900点往上还有10%，也就代表了现在目前来讲呢，这个爆仓率中证500爆仓率达到60%，接近70%，好吧？再往下跌到4700点到4500点中间还有差不多20%，现在目前最低是4727点，所以还有将近百分之30多是没有报的啊，没有报的。然后是中证这个中证一千的雪球爆仓的区间呢，差不多它已经报掉了80%，还有20%，啊，还有20%，因为它在不同的阶段卖的雪球，不同的点位卖的雪球，因此呢，它的爆仓点位是不一样的，但是它有一个整体的区间。现在目前来讲，大部分报掉，70%是报掉了，好吧，70%报掉了。另外呢，就是说这个它不全都是爆仓。我们昨天讲那个雪球的时候说了啊，它有的呢是这个带杠杆的，不带杠杆的呢，就是你就敲入你就买入就行了呀，你就赔20%嘛。但是如果保证金操作的话呢，那就是对吧？最高你就直接就4倍杠杆啊，4倍杠杆的话，你25%，敲入你就直接没了。你像那个网上报的那个帖子，那200万的那个帖子，那个就是那张图片，那什么什么先生那个本金全无，本金和利息全无那个就是加杠杆的嘛，那个是加杠杆了啊。然后呢，说这个对吧？著名影星江疏影，她这个去申万宏源说这个雪球爆仓这个事儿啊，说这个事儿，这个，第一，工作室没有辟谣，只是说这个图片是假的，没有辟谣雪球这个事儿是假的。申万宏源说他没来，他本人没来，但是也没有辟谣雪球爆仓那个事儿是假的，你们能理解吗？就是大家关注根本就不是说你去没去，你去没去申万那张图片是不是真的？大家不关注这个，很多人关注江疏影是不是雪球爆了，金额是大几千万，爆仓。关注的是这个，但是核心的关注点，这双方都没 PR。老师，我看的雪球数据是爆了30%，还有70%没爆啊？你看的是哪一天的数据？哪一天呢？如果这个发布出来的这个数据是有期限的，是吧？今天有人说什么？彭博社说中国这个最近组织资金2781救市，然后呢我就搜索路透社啊，路透社不是彭博社，路透社2780亿，我就搜索这两个关键词，结果真搜出来了，结果我一看日期是吧，2017年的消息，这咱们学员群里也弄出来了，那比方说30%这个雪球这个爆仓，那要看哪一天的消息，注意啊，就昨天这一天。啊，周一啊，不是昨天，周一的一天，是昨天是吧？给我过糊涂了。就昨天这一天，雪球就爆了很多啊，爆了很多，好吧？所以你不能说是对吧？你这个你要看哪一天的消息，消息的及时性很重要。大股东质押爆仓，你说大股东质押爆仓这个事儿也挺有意思。你说将来怎么办？假如说啊。这个大股东是不能减仓的，按照新规定，对吧？咱们这个今年出的新规，这个如果低于市净资产、低于发行价，然后呢，这个不分红等等等一些的条件，大股东是不允许减仓的。但是呢，在出这个消息之前，大股东就把这个部分的股票质押给银行了，他不允许减仓，但是呢，银行帮他把这个仓减了，这个算不算？这怎么算呢？理论上是应该不属于违规，因为他质押给银行的这个动作啊，是在。新规之前，但是如果新规之后出现，就有点意思了。你们能理解吧？如果新规之后出现，它是不允许在二级市场减的，但是它质押给银行是没有禁止了。但是银行呢，在二级市场上减，不知道，将来看有没有这方面的实力吧，就看看有没有这方面的实力吧，没办法。银行估计不会在二级市场减啊，应该是在协议转让或者拍卖之类的，不良资产，不会在二级市场减啊。所以本周至少是吧？其实怎么说呢？我们本来寄希望于能够扛过本周就会好很多，但实际上至少上证指数是没扛过。钝化消失，今天出现钝化消失，
我们也没有犹豫，下午14:40就建议大家减仓了，该减还是要减，该加将来也要加。这种市场很少见，对吧？年线3连阴，月线6连阴，在第6根阴线的时候出现大阴线，你找吧，你找中国股市30多年的历史，你找吧，有没有？很少，所以我说少见的。那这种情况，有人说老师，你为什么凭什么想不到这那的？You can you up, no can no BB。不多讲了，16:02。熬过本周，也就到月末，2月份值得期待。我们对1月份本来预期就不高，只是没有想过它会这么跌，仅此而已。但是对于2月份是值得期待的，2、3、4、5都可以，都不错。值得期待。我们对1月份本来预期就不高，只是没有想过它会这么跌。